这台车臭死了！开个空调的话呢，扑鼻而来。这台车清洗了蒸发枪，换了空调格，然后呢做了一下这个空调管路的清洗，臭味几天之后又恢复了。经过我把这个仪表台的拆卸，最后发现这个地方由于时间久了，这台车你看这些海绵全部降解，黏糊糊的。随着空调的风量增大，这些海绵全部都吹出来，吹的车身这里到处都是。所以呢，你们那些什么清洗空调管路、换风格的话呢，这个臭味解决不了，你们要检查一下。风机里面的这个海绵是不是烂掉了？解决这个问题找我就对了，非常的容易。如果你们去找 4S， 必须得换这个蒸发枪。找我的话，我是把这些海绵全部把它清洗掉，最后只需要简简单单的把这个海绵把它换上去就可以了啦。废话少说，来，我们把它装起来，拿个吸尘器把这个吸掉，然后我们再把它洗干净。现在把它旧的海绵呢已经全部清掉了，然后呢用泡沫清洗剂把它洗干净。你看这个就刚刚拿出来海绵，你看。用吸尘器把这些全部吸掉，全部把它拖干净。现在把那个再吹一遍，再把上面的管道也再吹一遍。我手上拿的这个就是环保海绵，然后呢，我们里面这个翻板清洗干净了，看到没有？然后这个海绵就是把它贴在上面，把那几个洞把它封死，起到隔风的作用。这样的话呢，冷空气就不会直接吹着这个玻璃起雾。然后呢，环保海绵一点味道都没有，这个空调的味道基本上全部都会被根治掉。简简单单10块钱都不到，就这个海绵贴好完工，解决了车主多年的困扰。